咳嗽再凶再厉害，记好一个实用招，能调理10多种咳嗽问题，全家老小都能用。这条视频不管你有没有咳嗽，都要认真听。现在教你的这招，因为太便宜实用，药店很少主动说，但我们医生都知道。今天分享出来，只希望你的每一分血汗钱都花在刀刃上。不管你是咳嗽反复、痰多色白、一动就喘，还是慢性支气管炎、慢阻肺引起的反复咳喘，或是脾虚痰盛、肾气不固引起的，你就记好这个固本咳喘颗粒，能益气固表、健脾补肾，对付多种顽固性咳喘。学会的朋友别着急划走，留下一句谢谢，让我知道能帮到你。